你知道我心里有多自卑吗？我不得不每隔两个时辰就要回家洗一次澡，换一次衣服，否则我根本就没有勇气去面对任何人。我每次出门，就像一个心虚的贼，我就不停地看表，不停地倒计时间，我就怕超过两个时辰，别人闻到我身上的体味。爹，你知道我心里有多难过吗？ 你先起来吧，雪儿。雪儿，爹知道，你从小就是一个好强的人，你是一个完美主义者，所以你接受不了自己有一丝一毫的不完美。可是你所谓身体上的缺陷，那只是你自己的一个心病而已，并没有你想象中的那么严重。如果你不信的话，你可以让府上的丫鬟去闻一闻。不行。 我不能让任何人闻到我身上的体味。他们肯定会嫌弃我的。这个世界上唯一不嫌弃我的人，就只有宁佩珊了。我记得我第一次见到佩珊，是在半年前。那次我一个人去郊外，想采一种新的香草。我每次看时间，都不到两个时辰。但是后来我发现。 我身上的体味越来越重，我才知道我的怀表坏了。当时我都快急疯了。就在这时，宁佩珊出现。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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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你没事吧？我没事儿，你没事吧？嗯，没事儿，来，快起来。嗯，来。哎，你怎么了？哎呀，你胳膊怎么回事啊？可能是胳膊脱臼了。我帮你看看。别，没事儿，没事的。我是不是长得很丑啊？ 没有啊，姑娘长得特别漂亮。那你干嘛见了我跟见了鬼似的，一直往后躲啊？不，你说话归说话，你别靠近我。你到底怎么了？反正你不能靠近我。你不让我靠近，我偏要靠近。哎呀！哎呀！哎！嘿！啊！嘿！怎么样？ 好了吗？啊？怎么样啊？到底好了没有？哎，好像真的好了。啊？哎，真的好了呀！姑娘，啊？没想到你还会接骨啊！嗨，我哪会接骨啊？ 小时候啊，我经常跟我哥打架，有两回我哥都把我打脱臼了，医生就帮我接骨，我今天就试着帮你接接，没想到啊，还真接上了。<笑>原来你是拿我在做试验啊！姑娘，你怎么一个人在这荒郊野外的？啊，你不知道，我爹给我哥买了辆新的自行车，就是它了，但是呢。 我哥拿它跟宝贝似的，死都不让我碰。我就趁它不注意的时候偷出来，看它能拿我怎么办。姑娘，你不要靠我太近啊。怎么了？是不是我身上很臭啊？不，姑娘身上当然不臭。姑娘身上是香的，我怕我身上不干净，熏着了姑娘。怎么可能呢？你看着这么白白净净、玉树临风的。 怎么会不干净呢？
姑娘，你真的没有闻到什么味道吗？没有啊。啊？你再仔细闻闻，你真的闻不到什么奇怪的味道吗？ 有点味儿，哎，不过我还没说完呢。这味儿虽然怪怪的，但还挺好闻的。真的，姑娘，你就不要拿我寻开心了。我知道我身上什么味儿，我平时每隔2个时辰都要洗一次澡的。今天是因为我的怀表坏了，才错过了时间。谢谢姑娘的安慰。再见。 你是因为我才受伤的，你至少应该让我送你一程吧。哎，别！只要你别靠近我，怎么样都行。嗨，其实啊，我什么味儿都闻不到。什么？你没有嗅觉？你见过哪个女孩愿意拿自己的嗅觉诅咒自己的？我这个鼻子啊，就是个摆设。 要不要我来就给嘎嘎？宁佩山居然天生没有嗅觉，没错，这是宁家的一个秘密，所以在他面前，我用不着自卑，也用不着紧张。爹，您说像我这种天生就有体味的人，和那种天生就没有嗅觉的人。 这是不是上天注定的一段姻缘啊？老爷，你看。好，世轩，爹可以不怪你爱上宁佩珊，但爹绝对不允许你娶她，所以你跟她之间还是尽快做个了断吧。爹，我不能没有佩珊，我要娶她。世轩，一个男人的自信怎么可以脆弱地建立在一个女人的嗅觉之上？儿子。 你相信爹，这绝对只是你的一种心病，它并没有你想象中的那么严重。况且爹现在正在研制一种新香，如果研制成功的话，爹一定会彻底清除你身上的异味，治好你的心病。爹，你如果硬不让我娶佩珊，我也没办法。 我也会继续调治心香，治好我的病。但是在这之前，我求爹不要再逼着我娶乐言了，她嗅觉太灵敏了，跟她在一起，我心理压力会更大的。求爹体谅我，老爷，您就答应世轩吧。 哟，一个人在这里自斟自饮啊，这么有闲情逸致啊！我没有喝酒，我只是看酒消愁。认识你这么久，我还没见过你这么沮丧的样子呢。天鹅姐姐，你说我作为男人是不是很失败？我为臭丫头都快死了2次了。 可他还是那么讨厌我，甚至连对我基本的信任都没有。谁让你总把为他做过什么挂在嘴边呢？乐言难免误会，你是在索取回报，那他能不怀疑你的用心吗？我为了他差点连命都没了，我当然要他对我有所回报了。我就是想要感动他，让他放下对我的成见，让他喜欢上我。 那你也要做得高明一点啊，不能这么露骨。看你平时那么聪明，偏偏对乐言的时候，怎么变傻了呢？那我该怎么做啊？以后啊，少在乐言面前说你都为他做过什么。我是他的结拜姐妹。
他的心思我比你清楚。可是春丫头说，他有喜欢的人了，是真的吗？你就为这个伤心啊？乐言有没有喜欢的人，我当然最清楚了。人非草木，孰能无情？你为乐言付出那么多，他对你能没有一点感动？ 如果他对你都这么若即若离的，那还能对谁动心啊？真的？怎么变得不自信了呢？我问你，还继续追乐言吗？追？干嘛不追啊？就算天荒地老，我也要追。不把车丫头追到手，我宁愿绝不放手。这才对嘛！ 这些花你们情绪都还好吧？好。若是有人哭闹的话，那么从他们身上提取出来的香就会改变，这样那些香就用不了了。老爷，都是您亲自调的安眠香，效果非常的好，您就放心吧。嗯。最近警察局查得很严，我想我们暂时还是不要再绑人了。这个地方。 也要增派人手加强看管，一旦被人发现了，后果不敢设想。是，老爷。还有，文家娶亲的事情，我想一定是有人在背后针对我们宁家和文家。或许是故人回来了。我想你查的事情查的怎么样了，老爷？ 我已经把魔王岭所有的客栈都搜遍了，没有发现安秋生的下落。我现在正派人在各大民居搜索，看看有没有新来的租户。老爷，是我冒昧，我想，也许未必是安秋生吧。他都失踪好多年了，说不定早就客死他乡了。不是，我的直觉告诉我。 安秋生他并没有死，而且已经回到魔王岭了。他一定在想方设法的找我报仇。你千万不能对此事大意，一定要想尽办法找到安秋生。是，老爷。坐，你给我坐下。一个未出阁的大小姐，居然去闹人家的婚礼！ 还公开和新娘子抢男人，你说你这样的媳妇，人家文家敢要吗？你那天是没有带脑子啊，这么冲动。我也不知道那天怎么了，就一股冲动的劲儿上来，自己都控制不了我自己。哎呦，我真是没有想到你的胆子大起来，居然比我都还大。你是中了毒了是吧？不过要不是因为那天。 我也不知道轩哥哥他会这么爱我。哎呀，行了行了行了，你先别感动了。有一件事情我还没有想清楚。给文府的那封匿名信到底是谁写的？该不会是小白脸他自己写的吧？不可能，轩哥哥都不知道你回去劫乐言的花轿，也不会是他。那是谁呢？这个计划只有安逸晨知道。 该不会是奕晨老弟吧？哎呀，呸呸呸！我怎么会怀疑自己的兄弟呢？奕晨老弟怎么会害我呢？一定是下人中出了奸细。哎，管他是谁呢，现在顾不了这么多了。哥，文家是肯定不会善罢甘休的，他们肯定会再把乐言娶进门的。哎呀，到时候我怎么办啊？
放心吧，我的傻妹妹。嗯，经过这一次，我已经吸取了教训，我绝不会让乐言嫁给任何人。丑丫头这一辈子，注定是我宁致远的女人。嗯，轩哥哥这辈子，注定是我宁佩珊的。 乐姑娘，您考虑的怎么样了？我已经删了大半天了，这手都酸了。把那张椅子拿过来。没事，我不用坐，我站着就行。没你什么事儿，我叫你拿就拿。哦。哎，谁让你坐了？ 小酸啊，锤锤！哦，哎呀，现在又不酸了。哼！嘿，你个臭丫头，抓住机会摆你的臭架子是吧？等我把你骗进了宁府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哎，你不敢接受我的聘书，是因为你害怕吧？我怕什么？ 你怕你的种花技艺不过关啊？那些花农们把你吹得跟什么似的，还说你是什么花仙？我看其实你只不过是一个普普通通的人，只会种一些普普通通的花草。不许你这么说他们！哼，少拿激将法来刺激我。好啊，如果你一定要我去的话，除非你答应我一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你家不是有一本很神奇的香谱吗？ 如果你把这上面的种花技艺全部都告诉我，我就可以帮你把花种得更好。嗯，行，就这么说定了。我把香谱传给你，你帮我种花。不过你还得等我一天，我得去问问别人的意见。问谁啊？当然是我娘了。你娘？那是应该的，应该的。哼。 安大哥，金宁府工作的事情，我想听听你的意见。宁家的香圃确实是相界至宝，如果宁致远真的肯传给你，对你的调香技术肯定会有很大的帮助。可是，聘书上面有一条写着，如果没有照顾好那些花草，就终身不能嫁人，除非。 获得宁家大少爷的首肯，这么奇怪？我看宁致远对你还没有死心，因为他还不知道我心里面有了你。 你进了宁府，对我破这个魔王娶亲案有很大的帮助。以你的嗅觉，肯定可以嗅出绑架春苗的两个小鬼。那你同意我进宁府了？凭你的能力，宁致远是难不住你的。如果真的发生什么事，我会暗中保护你。等找到了那两个小鬼。 破了那个魔王娶亲案，我会立刻向你娘提亲。到时候宁致远就不会来接你的花轿了。嗯，那我听你的。不行，这太危险了，我不能让你去宁府。婶婶，我需要乐言的帮助。 这十八起魔王娶妻案的行动非常周密，现场找不到任何的线索。如果乐言进了宁府，凭他的嗅觉，可以发现我们普通人发现不到的蛛丝马迹。娘，现在安大哥需要我的帮忙，只要能够帮助他找出那个假魔王，就算是宁府再危险，我也一定要去。罢了，世缘世劫都躲不过。
安大夫，我把乐言托付给你了，你务必要保证他在宁府的安全。我保证。吃饭吧。 乐言，这些都是从国外带回来的名贵花种，颗颗都相当的稀有，你可要好好种啊，种不好的话可要送你违约哦。我知道。哥，我帮你尝。别动。切。哎，哥，你说这花的种子炒熟了能不能吃啊？我来尝尝。 这些种子我不能种。为什么？你这么快就认输了？炒过的种子怎么可能发出芽来？ 都是你，笨！哎呀，他呀，好像就是你生命中的克星，你只要是遇上他，就屡战屡败。嗯，行了，别在那嘟囔了，让我再想一想。 行不行啊你？哥，你说这大半夜的，咱俩是不是有点过分啊？这臭丫头要是吓出个三长两短来怎么办啊？不会的，臭丫头没有那么不惊吓，机灵点儿啊。你的伤势并不严重，从今天开始，由我来好好的照顾你，你呀，很快就会好起来的。 还我命来！还我命来！还我命来！
没事了，裴珊，你们放心吧。裴珊，裴珊，这怎么回事？裴珊没事吧？他只是惊吓过度，我给他服下了救心丸，应该没事了。哦，没事了。爹，哎，你，啊，滚，滚，啊，滚！没事，没事了啊，没事了，裴珊，你怎么样？ 这到底是在搞什么呀？对不起，老爷，对不起，大小姐，那个你刚刚看到的不是鬼，是我假扮的。裴珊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啊，是宁志远，他说让我半夜跟他一起假扮鬼吓唬乐言。 可是没想到，喂，宁佩珊，你怎么又出卖你大哥？你简直就是胡闹！明明知道你妹妹身子弱，不能受到惊吓的。爹，我们本来打算吓这个臭丫头的，谁知道宁佩珊这么笨，自己把自己给吓着了。你跟佩珊本来是要吓乐言的，那怎么反而佩珊把自己给吓到了？ 对不起，老爷，我刚刚在屋子里面弄一盆花，后来我就听到屋外有鬼叫的声音，我一嗅嗅出了是大少爷和大小姐的味道，我就知道一定是他们在恶作剧，所以当时我玩性大发，想把他们吓回去，谁知道我一下就把大小姐给吓晕了。 你就在屋子里面嗅了一嗅，就可以嗅出屋外是什么人了。嗯。好了好了好了，既然佩珊都没事了，大家都先出去吧，让佩珊休息。佩珊休息啊。 爹，别起来！你看我吓人吗？啊，爹，老爷，老爷请。你们两个，听好了，仔细的看着门口。 你说你当年把安若欢那个小丫头掐死后，尸体绑在石头上扔到了河里了。是啊，老爷的命令，我怎么敢违抗呢？这就怪了。老爷，您怎么突然想起问这件事了？ 那天我在稽山大典上，就发现乐言很是天赋异禀。只是当时情势危急，我急着救女儿，就没有往心里去。但是今晚，乐言又一次展现了她非凡的嗅觉，这不禁让我想起当年安若欢那个小丫头。啊，是这样。 安若欢那小丫头已经死了，就不可能再活过来了。你看，这天下之大，无奇不有，再出现几个嗅觉灵敏的、脸相人才，那也是正常的事。这倒也是。
这些年，我研究的那个能控制人七情六欲的魔香很不顺利，因为缺乏的就是天分。现在出现了乐言这样一个人，难道他就是上天派来帮助我完成我心愿的人？乐言姑娘啊，大管家啊，姑娘来府里也有一段时日了，吃得住的还习惯吗？都挺习惯的，让大管家费心了。听姑娘的口音，是本地人吧？嗯，其实我祖籍是外地的，但是我从小是在桃花镇长大。我娘说，桃花镇可以算得上是我第二故乡了。哦。那令尊令慈还好吧？我爹在我很小的时候就外出经商，从此以后一去不复返，大概是在外面出了什么意外，所以我从小是由我娘一手抚养长大的。我娘除了有一点头晕的毛病之外，其他都还好。谢谢大管家的关心。哦，哪里。在府里要有什么不好找老爷的事儿，尽管可以来找我。嗯，好，姑娘先忙。看来他真不是当年的安若欢，但是他为什么也有这么好的嗅觉天赋？来了，大管家，你好。惠子小姐，您找我有事？快请进。哎，管家，快请坐。好，惠子小姐，您找我有什么事儿？宁叔叔经常不在府里，是不是乡会很忙啊？老爷最近刚刚升任四大镇乡会的会长，又要筹备万国乡会，所以最近比较繁忙。惠子小姐要是有什么事，找我也一样。也没什么别的事情，我只是对府上的香有些不大习惯。哦，我不太喜欢茉莉的味道。哦。这府上的熏香啊，有十几种。惠子小姐要是不喜欢茉莉的，我帮小姐挑上一款喜欢的就是了。有劳管家。客气了。惠子小姐熏的香，好像不是茉莉的吧？这是我从日本带来的熏香。管家，你闻闻，看看跟府上的香有何不同啊？感觉怎么样？麻，有点麻，非常麻。麻就对了，
这证明你嗅觉神经麻痹症有的医治。真的假的？当然是真的了。难道我的医术你还信不过？我曾经在书上读过，说神经是身体上的一个组织，它可以把大脑的兴奋传递给各个器官，也可以把各个器官的兴奋传递回大脑。这么说来，我嗅觉出现的问题，就是因为负责传递的组织出现了问题。你怎么知道这么多？你也学过西洋医术啊？我哪学过什么西洋医学啊？我就是爱看一些三教九流的书。我是在一本西洋书上看到的。宁致远也有谦虚的时候啊。平常一个不学无术的人，没想到懂得还不少。哼，不学无术的样子，其实是做给我老爹看的。谁叫他一直瞧不起我？我就是想气气他。其实私底下我很用功的，等我鼻子治好了，扬眉吐气了，一定让你们看到一个不一样的宁致远。好，我肯定会把你的鼻子治好，让大家看到一个不一样的宁致远。嗯，其实从小到大，我还从来没有闻到过世上任何一种味道。等我鼻子治好了，你猜我最想闻到的是什么味道？你最喜欢喝酒，应该是酒香吧？错。你是恋香世家的少爷，花香？也错。不会是笔墨香吧？我虽然喜欢读书，但不是文世轩那种书呆子。我看你这么爱吃，肯定是饭香。你以为我是你啊？再猜。我不猜了，世界上有这么多种味道，我怎么知道你要闻哪一种？其实是一个人。一个人？准确来说是一个女人。你说的是乐言？你想闻的就是他的味道。对，他总是说我身上有一种臭味，我也叫他臭丫头。我就是想知道臭丫头身上的臭味究竟是什么样的，是像花一样粉粉的，还是像牛奶一样滑滑的，还是像蜜一样甜甜的。管家，恋香大师香世奇留下的一本香谱，香谱在什么地方啊？不知道，老爷没有告诉我。魔王娶亲里的魔王是不是宁浩天假扮的？宁浩天就是魔王。是，老爷就是魔王。宁浩天绑架那些种花女，就是为了炼香。是，老爷说，香谱上记载了用少女体香炼香的方法。那十八个种花女都是宁浩天绑架的，对吗？不，老爷只带走了十二个花女，剩下失踪的六个花女与老爷没关系。那六个种花女是谁带走的？不知道。难道魔王岭有两个魔王？是，老爷说一定还有另外一个魔王，他们也在绑架中华女，用他们的身体炼香。你们不是一伙的？不是，我们也一直在找他，但没找到。管家，
那12个种花女现在人在哪里？道观在密室里。密室在哪儿啊？